我女儿有最严重是她被一个阿拉伯的小男孩霸凌，我女儿被打到后来是整个眼圈黑的，然后她走到哪里讲哪个人打我，你知道做妈妈在看就是她在跟全世界求救。我记得很深刻是小孩生病，然后我不会讲法文，所以我得带她去看医生，然后她半夜发高烧到40度，我真的就是抱着她背着她，然后在马路上，然后你知道巴黎的 Uber 就计程车有时候不是那么好叫，你知道那时候那种无助会有一种就觉得就回家吧，然后你知道那时候全部的人都叫我回家，所以我都不敢跟任何人讲我在那边很辛苦，然后就是报喜不报忧，因为我不想要放弃。然后还有我女儿有最严重是她被一个阿拉伯的小男孩霸凌，那小男孩会一直打她，然后打到我女儿后来都不敢去上学，所以我女儿被打到后来是整个眼圈黑的。然后她走到哪里，我现在讲这段我会还是会有情绪。她连坐计程车，我们去买面包，只要任何地方，她都要跟法国人讲说 Monsieur，然后就讲哪个人打我。你知道做妈妈在看，就是她在跟全世界求救，她跟计程车司机求救，她跟面包店的老板求救。而我保护不了他，你知道，我没有办法改看布袋，就是你知道，校长真的就是没有要 处处理。理，因为他觉得你们就是两个不同种族的人之间的战争，我们法国人不要管不了，加入。后来我就自己去找了他的父母，然后阿拉伯的男生其实蛮凶狠的，对，他爸爸一直就跟我说，就在玩啊，不然怎么样啊，就是。一方面，你知道，对于女人来讲，母亲是一个你的新的身份，但你还有一部分是你自己。对，想要创业，在巴黎完成把公司开好，以及把所有代理合约拿到，这个是我自己想做的事，是，不是我女儿想做的对，她事。不一定需要这个，对，但是如果因为我自己想做的事而伤害到小孩的时对，候，这是你自己在跟你自己的另外一个的身挣份扎，挣扎。对，然后后来我又想到多利，多利又怎么了？多利好重要，后来我就想说，我就不相信没有办一定有办法。法，我就开始他计划了一个戏，我要怎么让这样整个学校一炮而红，而且觉得我是 somebody。哇天，这计划也太长远了吧！早上8点钟送上门之前，我6点半就起来化全妆，上大卷。然后我把所有我的名牌包，全部最贵的东西都在早上那一刻穿起来。我家到学校大概其实只要走路差不多八分钟，但我叫 Uber 最贵的，最贵的，送到校门口。这只是第一步，他们已经开始觉得，哎呦，他不是我们想象那个穷酸的人没嘛。错，哎呦，所以好，第二步就是开 party。我把那个巴黎铁塔、埃菲尔铁塔前面小朋友玩的整区包包下下来，来，然后呢，我就是到处说，哎，欢迎来我们的 party，就是都可以来。他们在公园里面有一个旋转木马，然后那边有一个老伯伯，他都在那边卖票。然后呢，我还就是先带找那个 local 的摄影师，带我女儿那边去拍照，然后做那个邀请函发给大家。然后我有请一对夫妻，是我在那边认识的朋友，台湾人跟一个法国人。他们就听到老贝贝在跟别的家长讲说：“我跟你讲，他不是一般人，他有专属摄影师拍照。”从这件事情之后，大家开始隔天就发酵了。我送他去上学，助理老师就来说：“林妈妈，我们也好想吃那个很贵的蛋糕，因为七区有一家蛋糕非常贵，而且要排队。我说没有，我说好啊，明天再来请你们吃。一讲完就去排队，排到隔天来学校。恭喜恭喜！好，真正最后，就大家已经知道我惹不起嘛，因为我重点就是要让校长知道，你不要惹我。你不要惹我。后来我就写了一封信给校长，我就说校长你好。我昨天跟我女儿去了哪里哪里哪里的一个儿童心理医生那里看诊，然后我说医生说长期在这种霸凌情况之下，然后小孩会认为友谊跟暴力是同时存在，是是是，就是真正的友情是有暴力存在是是是，对，我说身为教育学家，你应该会感觉，
这绝对不是你想看到的。是是是。所以我说我下个礼拜，请问哪天有空，我约律师跟心理师还有您一起来开个会。律师可以不要来吗？哦，我是校长经理啊。律师，我就这样写一封 email 给他。哇！校长讲完之后，校长就立刻说：“哦，我下礼拜没有空，但是我可以跟你保证，从下学期开始，他再也看不到那个男生，他们不会同班。”好精彩哦！就是有哭有笑啦，就是人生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历练。